盔甲手骨刻下最早的回答，青铜中叮嘱出岁月的斑驳脚架，李斯挥毫留小篆对称的研发，那是汉字最初绽放的中华。汉到风骨里数八方圆都融化，参透燕尾舒展出大地的天涯，宣旨为皇云开一缕松烟墨香，浪号轩完惊艳了满天的晚霞。用字把法变化出谁的天下，兰亭修习永和9年的那场烟花，细枝落笔金龙，鸿鹄如花，天下第一新书传颂成了神话。大唐气象养出风骨的枝桠，多宝塔背有杨宣贤君的章法，卢公被焚迹质问高垒如雨下，楼骨傲然铁花阴沟不染泥沙，典章狂诉醉里乾坤随心刷，1万株芭蕉怀素写吐了年华，苏轼汉诗惆怅在雨夜里发芽，黄庭坚大唱那斩断世俗的嘈杂，赵孟馥复古虚写元代的儒雅，笔尖流转勾勒出水墨的家，菩提言便历经了千年的风沙，每一个偏旁都是傲骨的表达，逆风起笔是做人藏锋的造化，遮风顿挫历练过坎坷的步伐，手风回转记住落叶要归家，这一生一志一言走天涯，用字把法变化出谁的天下，临摹着古人却写出自己的造化。